别于吉他的轻快，林生祥巧手调拨琴弦，竟然有乐琴的隽永低回，配上自创客家小曲，让人回味再三。眼前的林生祥10多年来将客家歌曲流行化，他将小时候在高雄美浓的成长环境纳入音乐素材，再用西洋节奏赋予客家歌新生命。我作为一个农家的后代然后我应该要去书写，就是现在大部分的音乐人所书写的题材，我都觉得说我就觉得我的背景的题材就非常非常丰富，提供我很丰富的题材让我去书写。坚持用母语做音乐，林生祥的执着引起日本吉他手大竹研的激赏，跑到台湾和林生祥一同替客家歌注入新元素，两人的结合也成就了一座座的金曲奖。曾组过乐团的林生祥5年前和团员重逢，在淡水三合院的家即兴演出，与老朋友再相聚玩音乐很开心，但组团的过程却有不少艰辛。那个王爷生日的时候，三国王爷生日的时候做一个演出，结果还被人就是被人骂，你知道，骂说是我们这种音乐怎么能够帮我们的王爷庆生。音乐无法引起家乡共鸣，但林生祥不气馁，结合传统与现代，丰富客家歌曲，不仅颇受好评，也感动海内外音乐人。不走大众化，林生祥靠着热情，成功把客家音乐带到国际舞台。这个自创品牌在海内外扬眉吐气。吉他的和弦拨动客庄风情，鲜活跳动；西洋乐的节奏激荡美浓文化，光彩耀眼。林生祥在用热情酝酿，演奏出我的感动时刻。